这5种食物千万别放冰箱，小心毁了健康和口感。冰箱虽然是保鲜的好帮手，但并不是所有食物都适合放进去，尤其是以下这5种食物，放进冰箱反而会适得其反，不仅影响口感，还可能危害健康。如果你家里有这些食物，赶紧拿出来，别拿自己和家人的身体开玩笑。今天就来给大家科普一下，哪5种食物千万不能放进冰箱。1、香蕉。香蕉放进冰箱冷藏后，表皮会变黑，口感也会变得像嚼蜡一样难吃。更糟糕的是，香蕉会释放乙烯气体，导致冰箱里其他食物加速变质，所以香蕉最好放在室温下保存。2、西红柿。市面上卖的西红柿大多没有完全成熟，存放过程中会慢慢变熟，但如果放进冰箱，低温会抑制西红柿的成熟过程，导致它变硬，失去风味。冷藏后的西红柿不仅口感差，营养价值也会大打折扣。3、蜂蜜。蜂蜜放进冰箱后很容易出现结晶现象，虽然不会变质，但会影响口感的均匀性。其实蜂蜜的保质期非常长，只要放在常温下密封保存即可。冰箱里的低温反而会让蜂蜜变得难以取用。4、黄瓜和青椒。黄瓜和青椒的适宜储存温度分别为10摄氏度到12摄氏度和7摄氏度到8摄氏度，而冰箱保鲜室的温度通常在4摄氏度到6摄氏度之间。低温会让黄瓜和青椒变黑、变软、变味，甚至加速腐烂，所以这2种蔬菜最好放在阴凉通风处。5、茄子。茄子一旦放进冰箱，就会从内部开始变质腐坏，低温会让茄子的细胞结构受损，导致口感变差，甚至产生异味。茄子最好放在室温下，尽快食用。冰箱虽然方便，但并不是万能的，有些食物放进冰箱反而会适得其反，影响口感和营养价值。为了家人的健康，一定要记住这5种食物千万别放冰箱。如果你觉得这条视频有用，记得分享给身边的亲朋好友，让大家一起避免这些常见的储存误区。健康生活从正确储存食物开始。